我漫步真的照着约定变强了，现在就该朝全球迈进了，目标是全球第一。卫星，我们从今天起开始交往吧。卫星，卫星，卫星，要交往了。其实我放弃柔道不只是因为受伤，巨君认识的温馨是哪种人呢？是好人，而且是我喜欢的人。明天晚间10点，今日的网漫精彩大结局，东森戏剧台。